跑车音效在室内可以听得到跑车音效的声浪，外面的人也可以听得到。在这个下护板的里面，8寸的跑车音效的喇叭，它的声音就像飞碟的声音，呜的声音，很好听。保时捷车这么多人来升级音响，就这个原因。这就是拆起来的喇叭哈。那么这个是我们提供的原厂零件，这个是给客人装回去的，这是某一个部分。当然我们会插个图来说明我们到底装哪些东西。这就是我们用的都是保时捷原厂的零件。今天的主角是要来介绍这一台Taycan保时捷的电动车。那么它本身是没有氛围灯，所以我们这台车已经做好了哈。那么它来升级这个氛围灯，有的位置有这里中控哈，置杯架，还有门板、后门。左右两边都有，都一样哦。它可以透过车上的萤幕选择它的颜色，那有哪个颜色？我们看一下。冷白、暖白、橘色、红色、黑水蓝、绿色。当这边选择颜色的时候，它车内的门板、中控仪表都会跟着变颜色，还有置杯架，好，我们来测试一下，都会跟着变颜色。OK， 好，还有脚窝。除了装这个氛围灯以外，还装了这个跑车计时套件 Sport Plus 的选择，透过这个旋钮，Sport Plus， 有几种模式。那 Sport Plus 的时候，它的底盘就会往下降。好，那我们把它切换。那 Sport Plus 的时候，底盘往下降以外，避震器也会变硬。这个 Taycan 的车本身的标配音响是只有这边一支高音，然后左边一支高音，然后门板。这是中音，这边也是中音，那这是它的低音喇叭，这边也是低音喇叭，所以前座是只有6支喇叭，那么中置是没有喇叭的 ，OK， 没有 BOSS 的喇叭它是这边有一个高音，这边有一个低音 ，OK， 这叫室内声学喇叭，所以它是模拟这种引擎声浪，在车内可以听得到。那么这是高音嘛，这是低音。那再来这个后上板，这边也有2支，所以这是 BOSS。然后后行李箱呢，这边有一个低音，在这个地方，这个是它 BOSS 的音箱，在这个位置，这是做长方形的这一条。那所以它总共呢，装完了之后，我们来算一下，1、2、3，它左边门也是3支嘛，所以这是6支。然后中置有1支，前面座舱就有7支喇叭，后面座舱也有2支，高音、低音，然后高音跟低音，后面有2支环绕喇叭，再加一个超低音，所以总共是几支啊？是4支喇叭。那它的 BOSS 的扩大器是装在哪里？在脚踏那边。OK，BOSS 音响除了换了喇叭之后，那么前座也有一个扩大器，包括后座的超低音，所以它的音效是非常好。那碍于版权呢，我们就不播放音乐。这台车还装了什么？跑车音效。那跑车音效呢，它的安装是在这边有2支的声学喇叭。在后座这个地方，这个位置中音的位置，刚刚说了嘛 ，BOSS 的音响是在这个地方高音，这边中音的部分是它的跑车音效的喇叭，在左右两边，就有2支。同时呢，外部跑车音效在室内可以听得到跑车音效的声浪，外面的人也可以听得到。在这个下护板的里面，也有1支，我记得是8寸，对不对？对，8寸的跑车音效的喇叭，它的声音就像飞碟的声音，呜的声音，很好听。装了跑车音效，这边会选择有开关，可以开跟关，可以关跟开启，这是关闭。那它也可以设定快捷键，可以设定到这个位置，快捷键也可以设定到这个位置。所以Taycan的车呢，有2个快捷键可以设定，一个是方向盘，一个是仪表板，你可以。这2个位置你可以自己来选择设定，很多车主设定在这个位置，按下去就是跑车音效开跟关，
哦，那我们现在没设定，那交给车主自己设定。它总共在全红装了4项商品，第一个就是氛围灯，第二个就是跑车音效，第三个是 BOSS 音响，那么第4个是这个计时套件，还有最后一个叫做行车记录器，它装的是前后。安装在它的第3刹车灯的位置。为什么保时捷的电动车或者是保时捷的跑车或休旅车这么多人来升级音响？我们可以看保时捷的喇叭拆起来是什么样子，这个就是它所谓的中音啊，然后这是它的后齿列，如果我没记错，应该是波兰做的啊。那么这个喇叭看材质就知道，喇叭是透过这个共鸣嘛，这个纸盆它的共振力扎实度一定是不够好，所以喇叭的中音应该会飘。这种喇叭听起来中音就是空空的，然后高音呢，就是这种你也知道，就是一个电容，那么就一个这样高音，这种高音就完全没有细节，更谈不上有透明度。保时捷的车很特别，保时捷车前面它都是用8寸的喇叭，哦，这是后门的，它是用6寸的。OK， 好，两个相比较就知道。那8寸的它的共振面积、扇风能力比较好，所以它的低频会多一点。因为保时捷的轮胎比较宽，所以轮胎噪音会抵消低频。那么它在前面的设计是设计8寸的，当然它虽然设计8寸，在原厂听起来是低频，勉强可以接受，但是在超低频的部分还是不足。比如说你在听钢琴声。这种车子听起来就是钢琴会觉得很小台，那如果你有加装一个超低音的话，那个有低频的共鸣，音箱的共鸣，你的钢琴声听起来，那钢琴就会比较大台。保时捷车这么多人来升级音响，就这个原因，这就是拆起来的喇叭，那么这个是我们提供的原厂零件，这个是给客人装回去的，这是某一个部分。当然我们会插个图来说明我们到底装哪些东西。这就是我们用的都是保时捷原厂的零件，我们都用的是保时捷原厂的零件，这只是某一个小部分而已。好，那很巧的是，我们还有一台车是保时捷的这个休旅版的，这个车非常的缺车，这个听说这个等车要等大概1年半到2年。那这个车买的时候呢，可能开了1年之后。这个车可能还可以照原价卖。这个是 Taycan 4S 休旅版这台车呢，我们要来装360度环景，然后呢，它也装了这个 ACC 跟车系统，这是它的探头。这台车主要装安全辅助系统，我们刚刚说的360度环景，还有 ACC 跟车。那么我们可以来试一下，这是360度环景。那么方向盘动的时候，它会跟着动这是前镜头。那么再一支后镜头，好，再 P 档，好，按 ACC 开一下。如果 ACC 要测试的时候，就要把系安全带，然后这边有个拨杆，方向盘拨杆，左边有个按钮，它可以选择ACC， 然后开启。这会显示车距的距离。这个拨杆可以调整跟车的距离，然后也可以来透过它来启动 ACC 往外拨。轻按的时候是1公里，长按是10公里的为基数。那如果要关闭 ACC 跟车呢？按一下，好，按一下，按一下就关闭，它就不会显示。好，在这边就不会显示了。我自己也是开Taycan 4S 的车那么跟车系统我是蛮推荐大家去加装第一个我的使用心得，当在塞车的时候，它会让驾驶者非常的轻松。第二个呢，也会防止追撞因为常常在高速公路看到大塞车的时候，最容易追撞，就是要起步加速这件事情很容易造成追撞，所以 ACC 跟车我是蛮推荐大家安装。那么第二个360度环景，老司机他可以说他连倒车摄影都不需要。那么但是用了倒车摄影的人，他以后没有倒车行为，他就觉得开车是非常的不便利，停车是非常不便利。360度更是，它是一种科技的进步。所以呢，当你用过360度环景之后呢，你一样就回不去了。第一个，它可以像我们这种方圈这么大所以当你在停人行道的时候
它距离还有多少，它是不会被磨到，不会让你的爱车的钢圈子磨到。那么第二个停车格也是非常方便，所以360度环景我也蛮推荐大家哈。那么所以这台车同时在全红这个店同时看到有3台保时捷，2台Taycan。这台Taycan刚介绍过，就是以驾驶者乐趣为主轴，这台车是以驾驭安全为主轴。这台凯宴 EQ 它是来升级音响，这个我们到时候再来介绍。那这台劳斯莱斯也是来升级音响，同时也加装了氛围灯，所以您可以很放心的将您的爱车交给我们全红。我们全红现在有8家门市。开这么多分店，主要的目的就是让我们全红的贵宾可以更便捷，不管是商品的安装以及售后服务，我们可以让车主更便捷，那么来享受我们全红专业的服务。